既然分工明确，那直负 20F 和无人机咋配合才不浪费？答案在于专业互补。直负 20F 擅长中低空悬停搜潜、带调放声呐和反潜鱼雷，是深水反潜主力；而无人机适合中高空长航时巡航，用雷达光电扫描海面，却扛不动反潜设备。让直负 20F 干侦察，浪费载荷且续航不足；让无人机反潜，则力不从心。理想状态是各司其职，又互为备份。高潜艇威胁区，直负 20F 专注搜潜；无人机高空警戒水面，执行对海突击时，无人机前出锁定目标，直负 20F 留守防偷袭。一个看水下，一个盯远方，构建立体感知网。这种分工与美国伯克级配 MQ 飞 H 飞 8C 加 MH 飞 H 飞 60R 的逻辑一致，都是用最合理组合释放最大战力。